都吃到八龙了，要吃非常久啊。简单说就是我有个成功的背景。别说啦，我没死，对面会吃八龙吗？哎，不过现在有个，哦哟，哎，我就知道，想骗我啊，屁孩！早知道你会点金人的。我有一件事没发现，就是我没发现沙斯在旁边，不然就可以省个大局。好吧，我们今天是很严肃的。沙斯盖去哪里？沙斯盖你要去哪里？摸内塔哦，沙斯盖哦，内塔值八龙哦。沙斯盖在逛街啊？不对，沙斯盖要放生我啊！我求你一个神大。哦，队友直接开动了，我在中间滚，滚 EZ。好，我们把八龙吃掉。好，对面看到我有八龙 buff 以后，还是决定冲。这边各种脑冲啊，这个头。其实对面看到我有八龙 buff 就不用冲了，八龙都没了还冲。好，再盖一个神梯。啊！警察，因为现在造成大局还没转好，我想说，他们直接秒他。要直接点吗？不行吧，塔还有半条。当 EZ 跟稻草人是棒槌啊，稻草人应该有大，稳稳的推吧。好，稻草人还开大哦，还骗到一个稻草人的大。